我们在公司等录音，因为一次只能录一个，所以一个一个来。怎么想？他推我，我把他拉进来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来，脱口秀。刚刚明明就说我不要来直播，然后呢？没关系，有滤镜还可以。滤镜到量超奇怪。等一下，这是一个光线的问题。谁呀、啊？你谁呀、啊、？OK。滤镜也太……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频道。开频道？今天我们来公布嘛？开频道啊、哦？根本没有。啊、有这回事？你说我跟你吗？对啊。那我自己都不知道，然后你就开频道了。我的频道名字不叫出。张嘴吗？初一张嘴，初一张嘴、啊，就是初一、初二、初三的那个初一。初一张，初一张嘴，初二吃素，初三吃素，初四阿伯，初四阿伯，初四阿伯，阿伯，阿伯，然后车就倒了。地狱人，很地狱吗？太地狱了吗？这是一个网络上的影片。对啊，很地狱吗？阿伯，阿伯。我想看留言嘞、欸，阿北出事了、啊。我先讲话，我只是看一下留言而已。那是高雄的影片，我记得。明天还要上课 ，boo boo， 剪刀石头 boo， 剪刀石头 boo。明天不只要上课，明天还要投票啊！每天都要投票，每天都要投票。谁没投的，没投音可以按右上角叉叉出去了，知道吗？如果情人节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男票，没有女票，没关系，你可以投票。你有我，谁？你有我，有在咳嗽。没办法。你有我，我不要，我不要你。我发现我很喜欢乱入其他人的直播，但你从来不自己开，你永远都这样。对啊。然后你自己的现实中还，你都超级无敌，就感觉是个大正妹，然后在别人的现实中还你都超怪，是一个丑八怪。子琪的腰好细，大家记得去投票哦，因为明天就是这叫什么？明天就是什么？截止日？明天就是计算日。对，明天就是公布成绩的一天。明天就是公布成绩的一天，所以呢。运命共同体这首歌大家听了吗？可以去 YouTube 找陈翔版。阿爷只有陈翔版，还有舞蹈版，然后呢 4K 一镜到底版，然后呢还有什么？还有一个现场啊，现场一张放就抢票嘞。好啊，等一下给你一张卫生纸。他都要这样哎、欸，好好玩哦！有人可以问问题耶、欸，离开你要从什么时候开始？先在一起啊！离开你要从先在一起。哦，大家都有听也有投票哎、欸，算是乖哦。那大家觉得我们两个的这个丝巾怎么样？手帕，你觉得我们两个的手帕看起来这颜色喜欢吗？Be right there。 哎、欸，林思雅唱了吗？林思雅唱了吗？第二段不是刚刚过了，过了吗？再一次林思雅，再一次，我要第二段的林思雅 ，Verse Two 的林思雅。第二段还没，第二段还没到。犹豫不决，好辣，跳起来！咚咚，哇！我还帮你震吼。我们呢，每次就是不管有上台的人或是没上台的人，只要是当周就比赛的那一支舞，我们都会学，然后我们都会一起验收。所以呢，想看我们跳什么吗？想看就是长枪三人组的版本，就记得要去帮我们投票哦。想看 Holly 跳那个 I don't freaking care。如果这首的话，我真的我也有 I don't freaking care 的影片。谁啊？
谁用 HR 留言说我好恶心啊？谁啊？谁啊？对啊，是怎样？在我地盘撒野啊！我现在在 HR 总部、哦。等一下，我只想要说爱我。我只是想要唱，我只想要说 I will。哎，我给你们看我们公司的新的新贴的，一定是我们经纪人。哎，我们经纪人有点太爱我们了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他直接在他的办公桌，我们直接在人家办公桌这样。哎，这超夸张的，他这整个办公桌完全就眼里只有 HR Plus， 然后呢？你以为这样结束完吗？没有，你看这一面哇，我们经纪人哇，简直嘞！我是在直接公开图，直接公开讲吼，哇，简直哎！这是我房间这样，我绝对会吓到，下班回家没有下班的感觉，绝对是没有。所以大家记得去投票哦。Yeah, 剧透吗？没有剧透，没有剧透。不剧透了，拜托去帮我们投票，拜拜。这么快？不是这么快吗？不这么快吗？我要录音耶，大家拜拜。